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布鲁斯小伙罗文杰。今天呢，我们继续来学习 Cubase 11菜鸟变凤凰电脑音乐视频教程。这节课呢，我们来学习编组轨的使用啊。点击右键，然后呢，选择添加编组轨，就会跳出这个编组轨的这个添加窗口。那这个什么是编组轨呢？编组轨是干嘛用的呢？简单来说啊，编组轨主要应用于混音就是我们在混音的时候呢，通常呢，我们这首歌编完了一般来说我们不要在 MIDI 状态下混音，因为在 MIDI 状态下混音呢，会有很多不确定因素所以说呢，你这首歌编完以后呢，一定要导出成分轨，导出成音频在这个音频状态下进行混音的时候呢，因为你这首歌有很多音频轨就比如说吉他都有好几轨这个弦乐都有好几轨，这个鼓也有好多轨分轨什么底鼓军鼓彩插我都导出分轨了，什么 overhead room 等等就说你这么多轨道，我们如何能有效的很便捷的管理它们呢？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分组了。分组比如说这几轨木吉他我把它编成一个组这几轨弦乐我把它编成一个组，然后呢就用这个编组轨道来控制它们这就是编组轨。 OK， 当然了，说到这儿呢，可能还有很多同学比较抽象，一会儿呢我们实际的用这个例子来举例都行了OK， 那这个编组轨的这个窗口呢大家注意这个配置这个地方呢一定要选择立体声一定要选择立体声，不要选择单声道因为你这个你这个编组这个轨道里面可能有单声道，也可能有立体声，那你这个又有单声道又有立体声，如果说把它们编在一块儿的话呢，使用的这个编组轨道肯定是要使用立体声轨道所以说呢大家注意了编组轨一定要使用立体声。然后呢，音频输出这个地方呢，先默认是这个style out 就是你的总输出这个呢先默认它因为一会儿肯定还要改。然后呢，名称这个地方也不用先写名字，一会儿还要手动的去改。然后这个计数呢，就是说，你看看你这个工程里面就是说你大致分了几类，比如说木吉他我分了一类这个电吉他我分了一类打击乐这个鼓我分了一类。然后呢，人声伴唱我分了一类，然后呢，这个就比如说这个弦乐我又分了一类，等等比如说我发现有大致有5种属性，那你就可以建立5个编组轨，对吧？如果说我发现我有6个属性，那你就可以建立6个这样的编组轨。OK， 基本上是这个样子。那接下来呢，我们来实际操作一下，到底应该怎么建立呢？然后呢，在这个轨道里面是怎么去设置呢 ？OK。我先把它取消掉假设我们这首歌呢，这是一个工程，我们有很多音频轨，好不好？我现在呢，先建立好很多音频轨比如说我先建立，假设我这首歌有10个音频轨，好吧？那我现在呢，建立了10个轨道，正常的话，你这后边应该都有音频的我都假设嘛，我们现在是假装一下当然了，没有音频OK， 大家知道就行了。OK， 当你这个音频轨都建立好了，后边都有内容，这个时候呢，在混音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建立编组轨来有效的控制它们了假设你一发现1、2、3，这3个轨道，它们其实都是我的木吉他。假设那你比如说这是木吉他1比如说 AG 你写个 AG01，这个是 AG02，轨道写上它的大致的一个属性然后呢，我们第一步通常会怎么做呢？通常就是说，这是混音的第一步然后呢，这些音频轨道我们呢肯定给他们就是相同属性的这个音频轨，我们给它一个颜色，就是便于观察那你要善用你键盘上的这个 Ctrl 键和 Shift 键如果说你摁住这个 Ctrl 键的话，你摁住它，然后呢点它就可以多选，或者说比如说选择了最上面这个，然后呢摁住 Shift 键，然后再点击最下方的这个，就可以同时一下子把这几个轨道全部都选择这就是多选OK， 那比如说假设这3个轨道是木吉他，我选择了以后呢，我给它个颜色，给它个红色，好。那比如说这2个颜色呢，这2个轨道呢，我一看这2个轨道是电吉他假设我就不写字了那电吉他给它个黄色可以吗？电吉他打上吧 ，EG EG01 然后呢 EG02， 好，我这2轨电吉他，我给了这个是吧？然后呢这儿有一轨贝斯贝斯一般来说就1轨随便给这个颜色就行然后呢剩下这几轨，这是架子鼓假设OK， 这是贝斯这是贝斯。然后呢这几个就是鼓了这是 kick 底鼓，然后呢这是军鼓 snare，
然后呢，这是踩叉是吧？后边就不够了啊，这 tom 铜鼓，当然了还会有 overhand 呀 room 啊，我们假设一下，我们就不写了啊。OK， 这样一来呢，你这首歌呢，你就会发现哦，我就已经分了几个组啊，红色的木吉他一个啊，黄色的电吉他一个啊，贝斯一个类，然后呢这个鼓一个类，可能回头还有人声啊。假设现在没有人声，就现在我一看，我这里面大致分成了几个属性，分成了1、2、3、4，分成了4个属性。那这个时候你混音的时候呢，按照我们前面的课，你可能就会怎么样？首先我的添加这个混响轨啊，是吧？添加这个混响轨 ，OK， 比如说你添加一个啊，一会儿呢你在混音的时候再使用。然后呢，这个时候呢，我就要添加编组轨了啊！编组轨来如何能有效的控制它们呢？OK， 点击右键添加编组轨。那我应该添加几个呢？这个时候同学们可能说了，你说我添加1、2、3、4，你这里面有4类，那我就添加4个编组轨吧。大家注意了啊，一定要多添加一个。大家注意了啊，为什么要多添加一个呢？因为我们要人为的做出一个总输出的推子啊，记住这句话啊，非常非常重要啊。也就是说，我一看我这里面大致我是分成了1、2、3、4，分成了4个属性，有4个编组轨的音频，那我就要添加5个编组轨，明白吧？一定要多添加一个。OK， 添加轨道。好了。添加好这个编组轨以后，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整理了啊。怎么整理呢？大家看啊，就是你建立好的这个编组轨呢，它就都是写的是 group 啊 ，group 1、group 2，group 就是这个编组轨，编组轨就是 group 轨。那你建立好以后呢，你检查一下前方，你就会发现啊，每一个轨道的前方的输出是不是都是 stereo out， 是不是到总输出去了，对不对？包括你的混响轨是吧？你点击它看一眼，是不是也到 stereo out？ 包括分轨是不是都到 stereo out 去了呢？是的，没问题啊。这个信号的流经就是这样的，它们都汇集到了总输出的这个轨道上去。那这个总输出的轨道在哪儿呢？我们点一下 F3， 看一下这个总输出啊 ，F3 调音台 ，F3 调音台，这个就是总输出。也就是说，前方所有的这一堆轨道的信号都会最终怎么样到这个地方来，对不对？都到这个总输出这个地方来。OK， 那这个总输出呢，大家注意了啊，为什么我们会刚才多建立一个轨道呢？我刚才说了一句话，就是要人为的建立一个总输出，对不对？你人为的建立这个总输出呢，其实呢就是来代替这个 stereo out 的啊。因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在混音的时候，这个总输出的推子是不能动的，明白吧？有很多同学呢，就是在混音的时候呢，就有这样一个不好的习惯，在这个总输出上呢，就去动这个 stereo out 的推子。你一动，那这个推子是不是就它这个音量的这个 dB 这儿显示的就不是0 dB 了？它一旦不是0 dB， 那 OK， 那你现在听到这个音量，你看到的这个值，它就不准确了，你就没办法很准确的控制它了，对不对？因为我们知道啊，就是说最后我们要做母带，声音响度要做得很大，但甭管我的响度做到多大，我的电平值永远是不超过0 dB。那这儿你这一动增加了几 dB， 或者是衰减了几 dB， 那你就不是0刻度了，那你不就看不明白了吗？对不对啊？你就看不懂了啊，它肯定就不准确了啊。所以说呢，这个推子我不能动。那这个推子不能动，那我就可以人为的建立一个大推子，就放在它前方，放在这个 stereo out 的前方，然后呢用它来，如果说我需要动推子，我动它，就这样一个意思。OK， 那你看，比如说刚才我们建立了几个，是不是 group 推子啊？我们建立了5个啊编组推子。OK， 那我就用最后这个推子。我用它来做一个总输出的推子了，我用它来替代这个 stereo out。那这个呢，我准备用它来做一个大推子，就做一个整一首歌的这个总音量的推子来控制总体音量。那这个推子我能动，这是我人为的在前方建了一个推子，这就是我混音的一个习惯啊，在这儿呢就是给大家分享一下。好，那既然这样呢，我就知道了啊，这个 group 5这个推子我要做一个。怎么样？要做一个总输出的大推子，我先给它起个名字叫 mix 啊 mix， 大家也可以起别的名字啊，这是我的工作习惯啊。当我起好这个名字以后，那我就要求 group 1和 group 4这4个轨道的输出，你就不能直接到总输出去了，你应该到哪儿去呢？你应该先到我这儿来，我就能控制你了，对不对？那现在呢，你点击它一下，你会发现这个 group 1和 group 4它们前方的输出都是 stereo out， 你可以手动比如说我点击它 group 1，然后呢去前方这个 stereo out 它这个输出这个端口点开它，找到 mix， 你已经改名了 mix， 我选择它，你可以这样去改啊。
然后呢一个一个选择，这是一种比较笨的方法，这比较笨的方法啊。当然了，你也可以怎么样呢？你也可以 F3 调音台。F3 调音台就是说 Group 1一直到 Group 4，你摁住 Shift 的键把它们全部选择啊，就是先点一下 Group 1，然后摁住 Shift 的键，然后呢点一下 Group 4，把这4个轨道全部选择。选择好以后呢，我要让这4个轨道的信号不让他们直接去总输出了，让他们去哪儿了？让他们去 Mix 这个地方。OK， 我们把上方这个地方有个写个 Written 啊，把它给点开，大家可以看啊，把它给点开啊，就是每一个轨道往上顺，一看这儿啊，这就是它自己的一个输出端口。这端口到哪儿去了？我们看啊 ，Group 1是不是刚才我手动改了一个 Mix 是吧？后方的这3个是不是还都没有改，还都是到总输出去的是吧？都是直接到这个 Start Out 到这个轨道上去的是吧 ？OK， 那我现在呢选择它，Group 1一直到 Group 4，点击好以后呢，上方注意了啊，有一个键叫 Q-Link 啊 ，Q-Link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临时的一个链接，临时链接就是说你把它给激活的情况下，只要是现在多选了，那他们的怎么样？他们的这个控制就会统一被控制，就这样一个意思啊，就统一被控制。但当然了，如果说你现在没选择，那你动谁，它就谁都不会互相影响，对吧？然后呢，摁住 Ctrl 键，我让他们先归到0啊，还是 Group 1到 Group 4选择一下，然后呢，全部选择了，那这个时候他们就怎么样？有统一被控制了。OK， 那上方的这个端口呢也会统一被控制。我比如说随便选择一个，点开它，选择 Mix， 大家可以发现啊，1、2、3、4这4个轨道，它们的输出端口就到哪儿了去了 ？Mix。那这个 Mix 轨道是哪个呢？就是这个轨道，对不对？就是这个。OK， 那我现在看看我这个 Mix 轨道能控制前方的这4个。能控制前方的这4个 group 轨吗？很简单，我们来试验一下。你点击 Mute M 键，你就会发现啊，前方这4个轨道同时都 mute 了，是吧？你点击 S 键，它们这4个就 solo 了啊，说明我的这个 Mix 这个轨道已经控制前方的这4个轨道了。好，那接下来呢，同样这个道理，那上方呢我们开始分类了啊，就比如说你的木吉他。你把这木吉他这3个轨道，比如说你选择了它，然后呢，让他们的这个输出端口给谁呢？都给第一个 Group 1，对吧？这个 Group 1你现在也可以改名啊，就改成 AG 啊，就是这是木吉他啊，木吉他。然后呢，包括颜色也可以怎么样？红色统一嘛，是吧？然后呢 AG1 到 A， 这3个都选择。然后这个时候呢，我可以在F3 调音台的界面选择它的输出端口，也可以在这儿直接选择，因为你的 F3 这个界面已经怎么样 ？Q-Link 已经激活了啊，激活了，你来这儿选也行 ，AG， 它就啪，这3个都变成了，都到 AG 这个，也就是刚才的 Group 1，我们改了个名字，都到这儿来了，是吧？你在那个窗口也一样。那比如说现在 AG 这个轨道啊，我现在骚扰它一下。你就会发现前方的 AG01、AG02、AG03 这3个轨道是不是就给骚扰了？它就能控制他们这3个轨道了啊。然后呢，那比如说那第二个，这电吉他这2轨，黄色啊，黄色是这个黄色啊，是这个黄色。OK， 那这个呢，我就 EG 电吉他就进行这样一个分类啊，去上方选择一个黄色，不是这个黄，这个黄 ，OK。然后呢 ，EG01、EG02，输出给谁呢？给 EG， 给它，然后呢，我们检查一下是不是？点它一下，看啊 ，EG 输出给 EG 这个通道了，这个轨道 EG 啊，没问题啊。贝斯呢？贝斯虽然就一轨呢，为了在 group 这儿大家都统一来这儿都好调节啊，所以说呢，贝斯一个轨道也怎么样？也给它一个编组，好不好？然后呢，这个贝斯这个编组轨呢。选择一个它自己的蓝色啊，是这个颜色吗？这个。然后呢，这个鼓呢，这几轨一选择，给谁呢？就给这个 Group 4了啊，也可以先选择 Group 4，选择了它以后呢，然后呢，你再那个什么吧，你再那个这个来这儿，专门的那个再改名也行啊 ，Drum， 这是我的鼓轨道。然后呢，颜色呢也可以啊，是绿色啊，绿色给个绿色。OK。到此为止，我的编组轨就全部搞定了啊，全部都搞定了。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眼你的这个总输出这个轨道，
以及上方的这4个编组轨，它们都是不是有效的控制了这些轨道呢？我们怎么来看呢？你就点击 S 键就行了。那比如说 AG 啊 ，SAG 这个编组轨 ，OK， 上方3个它控制它了，然后呢 EG， 控制这俩，然后呢 Bass， 控制 Bass， 然后呢 Drum，OK， 控制 Drum， 然后呢点击这个 Mix 就是你自己人为的设置的这个总输出这个能动的推子这个轨道啊，这就是我的总输出了啊 Mix， 我点击 S， 你会发现都亮了，只有这个 FX 通道没有亮，这是为什么呢？因为你的 FX 通道现在目前还是怎么样，它的信号直接去给了总输出，那不行，它也要怎么样到我的 Mix 去 ，OK， 这就是这个完整版的这个 Cubase 呢，它混音的使用编组轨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原来这个 FX 轨道效果轨，它也能给最终你自己编组能编到这个总输出上去。但如果说你使用的是 Elements 版本也就是那个简化版 Cubase， 那就不行了，你就会发现这个效果轨它这个总输出就无法到你自己去设定的这个编组轨里去，它只能到总输出上去这就是这个 Elements 版本里面一个小小的这样一个小设计啊，反正是这个心思挺缜密的啊，就不能让你很好的使用编组轨了啊。OK， 那现在呢，我 S 一下这个 Mix 轨 ，OK， 大家会发现当我点击了 Mix 的这个S 以后，上方所有的轨道都被骚扰了，这就说明它都控制了。好，接下来我就可以开始混音了啊。然后呢，点击开你的这个总输出以后呢，你就可以看到就是这个音量推子，我如果说想动的话呢，我就高高低低的我就可以动，那这个就是编组轨的使用啊。OK， 那讲到这儿呢，这个编组轨怎么用、怎么设置就给大家讲完了啊。然后呢，我打开一个工程啊，给大家简单浏览一下啊。这是我学生前一段时间我一个学生的一首歌还没混完因为他还要录制这个伴唱这个人声呢也就先录了一轨，伴唱还没录，但是这个音乐部分伴奏我已经给他混的差不多了啊。OK， 我们点开看一眼啊。这个呢就是我这个学生他的这首歌这首歌呢它一共有多少个轨道呢？我们来看一下，一共有47个轨道。然后呢，我给它进行了一个分类就比如说这个这一块这就是木吉他木吉他，然后呢给它加这个绿色就是等于是把它们要编成一个组。然后呢这个电吉他要编成一个组然后呢这一块是弦乐编成一个组，然后呢钢琴单独拿出来了，也比较重要嘛，从头到尾都有的一个音频然后呢贝斯低频也很重要专门一个。然后呢这个所有的打击乐和鼓都是一个编组然后呢还有人声这人声还没录完这只是录了这个主唱，还有这个伴唱还没录然后呢一看这么多轨道一共是要分成多少个编组呢？你就查吧1、2、3、4、5、6、7，那你就要编7个组。编7个组的话，那我这个编组轨我就要建立8个你就要多建立一个多建立一个这个等于是人为的总输出轨OK， 那我们点开看一眼，大家可以看我就建立了8个轨道这基本上是我混音的一个手法然后我们看总输出这个 mix 然后上方的这些轨道一选择然后呢大家看他们的输出都是 mix 对吧？都是 mix。然后呢比如说这个鼓你骚扰一下这个鼓，你就会发现这一块就是都是鼓的都是鼓的音频都编到这个组里面的。木吉他木吉他就是这几个轨道就可以单独的控制它们电吉他就是这几个轨道OK， 就这样编组的。然后呢你在混音的时候呢最终最终你混音的时候呢，就是说整体块的音量我想去调节呀，或者说对这个块做一个自动化的这个包络呀，就像这种比如说弦乐哪块有点大有点小，我们进行调整的时候它就很方便了，你就可以直接在这个编组轨上去做OK， 那比如说 F3 调音台我们打开这个调音台看一眼，大家可以看一眼这是 F3 调音台。然后呢
然后呢，你混音的时候呢，你这个总输出这个推子肯定是不能动了，对不对？你把母带效果器都加在这个总输出上了，然后呢，你能动的推子就是你建立的这个 mix 这个推子，对吧？如果说整体音量大了小了，你直接调节这儿，音量不就大了小了就可以控制吗？对不对？这就是我们混音的一个思路啊。当然了，也是我的一种手法，可能其他的一些老师在混音的时候呢，可能他也有他的理念啊。当然了，我只是把我的经验给大家分享一下啊。这个呢就是编组轨的使用啊。今天呢我们就讲到这里。